今天我带着孩子们来地里薅花生了，咱等会儿回去给他煮成五香里，好不好？妈，这可节粮怪多了。是的，咱今儿先薅点回去尝尝，过2天咱把说的准备拿去卖的。那咱少薅的吧，要不然半天都少了。没事儿，你看这都是咱的，咱种的多。啊，妹妹哥给你剥个花生吧。妈，为啥爷跟大人说俺妹妹吓住了？估计还是上回村床上掉下来的原因。怪不得爷还我听见你搁那叫他的。你看他今儿是不是都活泼的多了？是的。刚薅完花生，顺便来地里看看俺种的苞谷。这几天没见，苞谷瓣都结真大了。妈，俺苞谷真挺干吃。现在不行，等到收苞谷的时候捡那种细的，是比较甜的。恁仨玩够了不？咱回家吧。好，来姨让哥背着你回来吃花生。妈，你看姨姨出来玩多开心。是的，咱以后都得经常多带着她出来玩玩。才不想回家了哩。走回家。你这买的啥呀？洗衣机呀！我今儿要给人卖西瓜，人家搞活动，这才500块钱。咦，恁便宜啊？不便宜我也不买的。你瞅咱这螺丝结多好。咦，这就是咱怪宝的。要不明个我去卖花生吧，都不许批发西瓜了。可中，这咱自己地里种的，也能多挣点。是的。爸，我给你照顾种啊。不用你，我这可清着呢，我自己都能便宜的。你起来吧。那你搁这收拾吧，我去给这花生摘摘煮上。好。这洗衣机看着可以呀。有点小了吧？你少放点衣裳就行了嘛。要不你去给它退了吧？这要是冬天的衣裳，顶多就能放1斤。真便宜的东西，要是退了都买不到了，知道吧？你凑合着用吧。你呀，真是太仔细了。不仔细咋过日子呀？我刚才去问了，这石花生卖5块钱一斤。那还怪贵的。明天早上我去地里薅花生，到时候恁俩帮着妈妈摘啊。不行。我就喜欢还是干活这个有劲劲。不敢光干，还小着嘞。摘个螺丝怕啥呀？是不是？姨今儿个又睡觉了吧？没有。那你昨天晚上叫还是有用的啊。爸，姨还喊你。他喊我干啥了？不知道，他说你电话打不通。哦。妈，你喊我咋了？回去过来太阳能收收去，没有热水了。中啊，我去给李家交代一下去啊。给我干点活，还得给他说了。俺还正吃着饭呢，我回去给交代一下去。你先回去吧，我一会儿马上就到啊。恁先吃吧，我去给俺妈修修太阳能去啊。你吃了再去呗。我先去吧，他那估计又是水沟给水管堵住了啊。俺这太阳能装的也有7、8年了吧，之前都容易坏。哎呦，没想到这又不中了。妈呀，妈！我刚才看的呀，是里边阀门坏了，要换新的。那你去换呗。我等会儿还有事哩，你要么找人家来修吧，也花不了多少钱。我好快，你找人去修吧。哎呦，中，我你找人修。恩子，别干了，走回家写作业哩。俺那说给他弄完，他说给我买包吃。先给作业写完再说吧，你就过这2天星期。那我先回家写作业了。他不光干这活都叫回家里。他就过了2天，你就要先回去呗。快点过来，走。江家山婆婆在卖螺丝儿，非让俺都和恩子去帮忙。我也是想着他就过这2天星期，还要写作业，所以就把他叫了回来。妈，其实俺没有让我到这干啥，就让我使点螺丝儿。这会儿干活是次要的，你要把学习放到第一位。知道了。走。妈，我没有干那干活，他会不会生气呀？随他吧。妈，俺妹妹尿裤子了。下次再尿，你记住给裤子脱了，知道了不？她可能是俺姑姑跟秋天忘了。走上屋给衣裳换去。来，我抱来。妹妹，你作业写完了不？这星期俺老师布置的作业小，星期5下午我都给他写完了。你用不用我辅导呀，恩子？不用了，我就1篇作文了。咱俩去地里刨点红薯吧，今个天凉快，回来正能吃。中啊。走，你搁家写作业吧，俺一会儿都回来。
妈，你看那儿还有没有酸枣了？再摘点回来吧，那可好吃。中啊，一会儿多给你摘点。这红薯个头还不小了。就是的。俺今年也就种了几十棵，想着够吃就行。妈，你上次炒那红薯干也可好吃。这会儿吃不了了，都长老了。啊。这个还是红热的。哎呦。走吧，咱去摘酸枣去，这一袋都够咱吃好几顿了。这回这酸枣都长红了，吃出肯定更甜了。给尝尝吧，这回这长红了。这次的比上回的更好吃，吃着酸甜甜的。就是的，可甜，是吧？走吧，咱回家做饭去吧。走。没事。这你吃吧。嘿，你忙完了？爸，你尝尝吧，这酸枣可甜。咦，你上地了？我去刨了点红薯，给孩儿们蒸蒸吃。这红薯不小了吗？是嘞，这会儿正吃的时候。可是，你知道咱妈刚才卖多少钱不？多少呀12000多块。咦，不少嘛。那您上午去吧，我去给这红薯蒸蒸。咦，你忙一晌了，我去做去。行，这。我刚才去地里摘了个倭瓜，你说炒炒吧。中啊，这看着还怪嫩呢。今个都不用买菜了。行。咦，这应该熟了吧？中了都该。这吃着肯定面甜。可是，我去拿个盘给它盛出来。中啊，你等会儿就给菜炒了，咱开始吃饭了。好。这红薯咱种的少的呀，要不然也能卖钱，是不是？是的。爸，这红薯可好吃。红颜色好吃啊。那你多吃点吧。这会儿超市那都卖1-2块一斤，就这。还没有咱这好吃。是的。明年就多种点，正好到时候卖。姨姨，我听你妈说你今儿有尿裤子的，是不是？你以后记住脱裤子尿，知道不？赶紧吃饭吧都。简简单单又是一餐呀。大家好，我是李佳。7年的二婚婚姻，我真不想就这样结束。回想一下，20岁的时候带着2个孩子嫁给俺老公，当时选择和他结婚，我没有想别的，就图他对俩孩子好。那时候他家里边条件不好，我也就没有要彩礼。说句心里话，我真感觉配不上人家，因为毕竟人家没有结过婚。但是最近这1年，他啥活都听他妈的，我心里边是真不舒服。大家也都知道，现在俺婆婆对我哪哈都是不顺眼的，所以俺也就分开住了。但是她3番2次的喊着俺老公回来干活，俺老公也是不敢拒绝。俺也是有3孩子要养了，俺也是要生活了，他不给俺帮忙也就算了，还天天给俺找麻烦，我真是。别个都不给他干了，再要2趟我也就弄完了。妮儿饿了，你去给妮儿拿点面包吧。还没有扒完呢。还有2枣俺都扒完呢。你这拿个手机拍啥拍？就妈，你这直好劲啊！你咋还不给他说呀？对上。这样子我给你说，这个弄完我别个都不去干了，要不然我送个外卖都送不干净。我一年的大干的活都不着。不是不种，主要是我得干活呀，俺得生活呀妈！你看你天天着急种不种啊？刚才俺婆婆说的实在是太不好听了，我也就不让大家看了，省得影响你们的心情。现在俺老公也给他干完活了，俺马上就回去了。走吧，你都饿得哭了。中。哎呀，这地我也扒了了，俺都准备走了。你都搁家吃好饭再走吧。俺不吃了，俺都回去了。走吧。好，回去给你做点饭。李佳，刚才俺妈说的有点难听，你别往心里去啊。我都习惯了，不用往心里去。那都行，那我都去干活了啊。哎，对了，我跟你说个事儿，1、2个我给借俺妈的钱还他了。还他就还他吧，迟早得还。这2天说种辣椒那个事儿也有眉目了，我回家也打听了，因为俺们这也有种的，
到时候是有外地人来收，所以说到时候俺要种的话，就回家多种点，大概就种20亩吧，行不行就看今年了。